大家好，我是周八篇。149岁的科学家白教授很兴奋，今晚是发明学院的年度大会，老当益壮的他要带上自己的得意作品参赛。这个发明叫做死亡时钟，手指一戳就能看到自己阳寿还剩多少，也还行，中规中矩的小发明。学院晚会上名流云集，白教授年轻时候的照片被挂在这里展览，还在世的成员数他最老，连他的学生沃措姆都120岁了。他主动过来和老师打招呼：“你这个老不死的，该把科学交给120岁的年轻一代了。”师徒关系为何如此冰冷？白教授娓娓道来：“这个逆徒是我100年前在火星大学的学生，天资聪颖，过于要强，因为书法考试成绩低于99分而感到羞辱，发誓即便过了100年也要找科学老师报仇。”白教授就这么无辜躺枪，现在已经过了99年，好紧张，好害怕。今晚的发明展示环节就从沃措姆开始。这位科学家的发明是反水中呼吸器，鱼儿带上他的设备就能跃出水面自由行动。这样的发明，王多鱼见了都想投钱。沃措姆下台后卖力嘲讽白教授：“希望你这个糟老头能有拿得出手的发明，不要像去年的死亡时钟那般垃圾。”记性太差，白教授突然想起，死亡时钟是他去年用过的发明了。好在时间还很充裕，接下来10分钟他可以构思一个新发明。台上的科学家们奇思妙想过后，轮到白教授登场。他掏出刚编的发明手稿，说望远镜的时代已经过去，我构思了一个能够闻到远处气味的东西，它叫嗅远镜，光年之外的屁味都能尽收鼻头。台下的笑声把白教授的信心冲刷殆尽，尴尬汇聚成额头的汗水被紧张的涂抹。沃措姆当众羞辱了白教授易学百年之耻，他如愿以偿拿到学院的大奖，120岁的小年轻终于把前浪拍在沙滩上。教授老矣，他趴在桌子上伤成一团，后来振臂高呼：“打起精神来，愚笨如我也知道不能放弃，1000年前没有放弃过，1000年后也不会放弃，永远。你听到了吗？哎，不听算了，我放弃。”后来的嘴遁毫无用处，但白教授才是那个不会放弃的男人，他决定了就做一台嗅远镜。大约10分钟过后，教授喊大家来参观成品，他刚发现自己去年就做了台嗅远镜，这糟糕的记性。来闻闻木星，草莓味，再试试土星，榴莲味。后来打算自己探索一下鼻尖上的宇宙，就像是在隔壁的超市闲逛，一股恶臭却让他怀疑自己误入了厕所。白教授猛吸一口，确认过气味，这可能是宇宙中最臭的星球。教授查了一下他的运动轨迹，竟然飞速向地球冲过来，还有不到72小时，新纽约将沦为臭粪坑。不明臭星即将陨落，究竟是何方神圣？白教授在网上找了一部电影，里面可能有答案，说是1000年前，也就是2000年的纽约，那是银河系最会浪费的城市，源源不断的垃圾堆满填埋场，城市终于无力负担。某临时工趁着天黑把垃圾堆上船，悄悄流放到大海里。可这毕竟是垃圾，在海上流浪了50年也没人要，最终又漂洋过海回老家。科技日新月异，纽约城已经有能力把垃圾做成火箭，便把它发射到了太空之中。有专家担心，这垃圾球指不定哪天还会回来。后来对教授的操作赞不绝口，想不到你从网上搞到了这个，在我那个时代只会在网上下载脏片。教授说这就是个脏片啊。Now that the garbage is in space, doctor, perhaps you can help me with my sexual inhibitions.莉拉打开灯，焦灼的情节戛然而止。他谴责胡来那个时代的人如此的不负责任，乱扔垃圾，猪狗不如，就不懂得循环利用吗？你看我们现在用旧机器人造啤酒罐，再用旧啤酒罐造机器人，哪里会有什么垃圾？教授呼吁大家放下争执，当务之急是跟市长报告这紧急状况。市长第一时间就喊来自己的科学顾问，此人正是沃措姆。教授请大家闻了一口正在靠近的恶臭，展示一下自己嗅远镜的吸力。秘书慌慌张张走进来，说有海王星的来电，超大垃圾球正在朝你们飞过去，太臭了。电视台很快播报了这一臭棒新闻，超大垃圾球将撞新纽约，还好我们在洛杉矶。一方有难八方来朝，无情啊，新纽约人民只能自寻出路。将军，咱就不能用大导弹炸了他吗？将军表示垃圾球太过蓬松，导弹还没用力就穿过去了。教授说这好办，找一队人马登陆垃圾球，在它脆弱的分界点上放个炸弹就行。理想很丰满，但谁愿意去这么臭的地方呢？那和自杀有什么区别？crap！ 教授总会在生死攸关的时候把员工往前推。他说爆破的机会只有一次，离得太近裂开的话，垃圾会散落整个地球。这是我精心准备的炸弹，25分钟倒计时，足够你们逃生。敢死队很快靠近了垃圾球，它散发出肉眼可见的恶臭，像是觉醒的霸王色，搅动虚空的宇宙。飞船的身体止不住颤抖，他们启动反嗅觉系统后才得以安宁。刚一落地，胡来就猴急地跑出去，这里都是他那个年代的垃圾，可以说是倍感亲切。他打算去淘一点二手货留作纪念，却差点被塑料环玩到窒息，顿时兴趣全无，还是安心执行任务吧。一行人找到垃圾球的分界点，埋好炸弹，准备从容撤退。但是这个倒计时有点难以琢磨，25、15、5、9小时。班德很快洞悉蹊跷背后的真相。
象，计数器反了，不是25分钟，而是52秒。有这样的教授，大家何愁不能死无全尸？他们原地玩起了俄罗斯炼胆项目，内卷逐渐白热化，直到班德打破僵局，把他扔向太空。但不知是谁许的愿望，路过的流星变成他们的噩梦。炸弹没了，但垃圾球还在。新纽约人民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电视台大肆宣扬了白教授的愚蠢，教授很无辜，我明明按照说明书做的。哦，拿反了。原本迎接英雄的群众临时倒戈，变成嘲讽 loser 的水军。垃圾球的先头部队已经抵达。20世纪的汉堡和披萨硬得离谱。新纽约的街头即将千疮百孔。白教授想了想，只有魔法可以打败魔法。如果他们造一个质量和密度差不多的球撞过去，就能完成一次斯诺克式的拯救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什么原料和垃圾的密度相仿呢？这是白教授都无法参透的难题。后来却一语惊人，再造一个垃圾球呗。问题又来了，这个城市已经有500年不产垃圾了，到哪去找垃圾呀？后来得意的笑了，作为20世纪的人类，他精通制造垃圾的工艺，罐子扔地上就是垃圾，啤酒瓶扔了也是垃圾，你老婆垃圾。By God, I think the boys got something. 市长大人如受神启，他要把胡来的经验全城推广。班德喝起免费的啤酒，贡献酒瓶，全城百姓也按照指导行事。印刷厂的报纸直接扔满街头。新纽约很快造了一个体量相当的垃圾球，点燃火箭，垃圾就能与苍天对话。垃圾飞过天空，击中1000年前的余孽。燃烧的火球改变轨迹，落入太阳。它焚毁后，化作一股正道的光，照在大地上。It worked!、Yeah! 市长把龌龊母的奖杯收回，颁给了白教授，而胡来则收获了一个口头表扬。要不是你在20世纪学会的垃圾制造技术，我们就差点被20世纪的垃圾埋了。生于忧患的莉拉表示，第二个垃圾球再回来怎么办？胡来说，那是以后的事情了。咱20世纪的精神就是不操心未来。这是部20多年前的动画，却像念身份证号一样精准地对上现实。比如自己处理不了的垃圾，干脆就打包推向大海。巨重的垃圾好歹固定在船上，流浪50年还能回来。可如果是核废水，那就真的是覆水难收，把自己的锅甩给全世界来背。这个故事最犀利的地方在于，它还给出不错的解决思路。比如眼下不好处理的垃圾，等到50年后办法就多了。之前谁又能想到连垃圾都能送上天？很多事情当下很难解决，如果可以拖到未来，往往就能用时间换空间。所以多花点钱和时间拖出一个未来也是解决的办法，拖着就还有希望。20年后一定会有更好的办法，但水泼出去就无法收回。明知伤害不可逆，后悔才显得很虚伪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记得点击下方订阅，我会努力更新的。